越南河内冬运会最后一天赛事，我国两支球队在羽球混双决赛的决战当中上演了同门内战。陈唐杰和白燕薇以2-1逆转队友许邦荣及谢怡希，为我国代表团贡献第38面金牌，这也是我国阔别23年的冬运羽球混双金牌。世界排名第29位的白糖组合在第一局不敌许邦荣和谢怡希，以15-21先落后一局。不过两人并不气馁，第二局开始火力全开，最终以21-19、21-13反败为胜，收获了国羽队自1999年以来第一枚冬运羽球混双金牌。至于许邦荣和谢怡希，则是赢得了银牌，皆大欢喜。我国羽球队在本届冬运会羽球项目只设定一枚金牌的目标，在混双包揽决赛以及只有女双打进半决赛，加上男队屈居亚军的情况下，我国队伍最终以1金、2银和1铜结束本届冬运会的征途。